哈利路亚，亲爱的弟兄姐妹与慕道朋友们，平安。今天我们要分享的是《日夜流淌心中的甘泉》这本书中2月17日最能安慰人的人这篇灵粮。本篇背诵金句哥林多后书1章4节。我们在一切患难中，他就安慰我们，叫我们能用神所赐的安慰去安慰那遭各样患难的人。最能安慰人的人，必是经历过许多苦难的人，因为安慰的能力不经患难琢磨不出来。好比坚硬的泥土，只有爬松才能耕耘；成熟的麦穗，只有磨碎才能做成好吃的糕饼。外表不起眼的香料，只有炒过才能发出浓烈的香气。香醇的茶叶，只有经过热水浸泡才能逼出甘醇的味道。一个不曾穷苦过的人，如何体会3餐不济、无钱可用的辛酸？一个不曾生过病的人，如何明白被病痛折磨、生不如死的痛苦？一个心灵不曾受伤的人，如何知道被人伤害、伤心欲绝的滋味？一个不曾失业的人，如何感受丢了工作、焦急、忧虑的心情？只有亲身经历过艰难困苦的人，才有真正的同理心，懂得去安慰别人。因为所有善体人意的安慰，都是忧伤患难结成的果子。亲爱的读者，我们的主说，人在幼年负恶，这原是好的。可见一个人从年幼就吃苦，是一件多么美好的事情。他会比同龄的人早熟，懂得自己解决事情，计划未来，并且懂得体贴别人，常常在为自己设想的同时，也为别人着想。而我们的主也说，连续人的人有福了，因为他们必蒙连续。因为一个常会连续别人的人，必定懂得安慰别人，会比别人有福气。当他们遭遇患难的时候，也必蒙神连续，蒙神安慰。所以从今天开始，不要再抱怨神为何常将我们置于患难中。其实这是神给我们的祝福，因为不管我们在怎样的患难中，神都会安慰我们，叫我们能用神所赐的安慰去安慰那遭各样患难的人。如果你想成为一个安慰使者，时常说出适当的慰语来抚慰正在受试炼的人。如果你愿意与人同悲时，不要像约伯的3个朋友，随己意论断正在受苦的人，只是沉默地扮演别人温柔又坚强的后盾。如果你想时常连续受苦的人，也让自己
在连续的恩典中有份，那么你就必须甘心乐意的让神将你置于苦难学校，学会所有悲悯安慰人的技巧。